哎呦，辛苦。弟子代表日本共修组，请师父慈悲开始。是。第一个问题，在微信平台上，除了发师父的开始之外，是否可以发一些关于素食养生、一些启迪别人心灵的小故事或者因果故事，还有提及到修法的启发善心的文章，这样是否如理如法，是否违背了一门精进的原则，请师父慈悲开示。实际上它是不违背的，但是要记住，有些人刚刚开始学佛，你给他看的太多的辅导书，反而会让他摸不着正确的道路。记住了，学到一定的时候，我举个简单例子，现在你学心灵法门，你现在不看就看心灵法门的那些书，对不对啊？对。那么问题，台长，你的师父，我能不能看其他高僧大德的书啊？能。为什么？我有辨别力啊，你们没有辨别力啊。现在知道啊，书上是每个人的观点呐、啊，一个心经可以把它译成千万种的意思啊，一个大悲咒也可以说成千万个意思啊，还有很多说佛说法的大经文，都是根据每位法师自己的修养根基而来的，因为不是菩萨说的。所以你怎么能知道它是对还是错，还是让你能够接受和不接受呢？那么不看，可能你会更清楚一点。看了，你必须要有识别这些书如理不如理、如法不如法的能力。举个简单例子，你开车一条大路，你很容易走到自己的目标，如果你今天路很熟，你可以绕小路，照样可以到目标。你是情愿走大路呢，还是情愿绕小道啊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